狂风暴雨在双北也都传出了零星的灾情。带您来看看最新的灾情统计，光是在台北市路树倒塌就有70件，招牌掉落有12件，耗制损毁也有高达81件，停电停化则有28件，其中有不少车辆被突然倒塌的路树给砸中了，惊险的瞬间被行车记录器拍了下来。计程车才刚行驶在大马路上，意外随即发生。 仔细一看，一名机车骑士才刚经过路边的大树，随即倒了下来，砰的一声，路树直接就砸在计程车的车窗上，把驾驶都给吓坏了。我就听到，就是有东西从上面掉下来，砸到我的。一整棵大树直接压住计程车，挡风玻璃碎裂，整台车动弹不得。计程车驾驶看着自己的生财工具在台风夜里就这样泡汤，真的好无奈。不过类似的意外还不止这一起。 中山北路上，一辆自小客车同样也是被路树给砸个正着，只看到整台车的车顶从正中央被路树给压垮，不止车顶毁了，玻璃破了，整台车几乎成了一块废铁，驾驶还一度被卡在车上动弹不得，幸好被紧急救了出来，送医急救。就卡住了、哦，车太多了。 中台麦德姆来势汹汹，风强雨骤。入夜之后，双北市的瞬间最强风速高达10到11级，路树倒塌、招牌掉落的零星意外频传，连消防队员要去救灾，电锯都还一度被卡在树上。台风天状况多，民众还是尽量减少外出，多多留意自身安全。记者。